好，今天我们要用什么语言来念诵呢？今天是念诵是谁？是什么？那我们要用什么语言来念心经？哦，印尼文是吗？啊！你们看起来像欧洲人啊！哦，哦，你是瑞典人是？好久不见，荷兰人。Kebijaksanaan, sujud kepada para Buddha dan Bodhisattva. Demikianlah yang telah saya dengar pada suatu waktu. Pada waktu itu, Hyang Buddha sedang berada di Raja Griha di puncak bukit Gridakuta bersama dengan serombongan biksu dan Bodhisattva. Saat itu, Hyang Buddha sedang terserap dalam meditasi ajaran yang disebut kesadaran yang mendalam. Pada saat yang sama, Arya Bodhisattva Mahasattva Avalokiteshvara mengamati secara seksama praktek kesempurnaan kebijaksanaan prasna paramita yang mendalam. Mengamati secara sempurna bahwa panca tanda, kelima bagian dari diri seseorang tidak mempunyai sifat keberadaan yang hakiki. Kemudian, melalui pengaruh kekuatan Hyang Buddha, Biksu Muda Sariputra berpaling dan bertanya kepada Arya Bodhisattva Mahasattva Avalokiteshvara. Jika seorang putra atau putri keluarga agung ingin mengikuti praktek prasna paramita yang mendalam, apa yang seharusnya mereka lakukan? Inilah kemudian pan yang diberikan oleh Arya Bodhisattva Mahasattva Avalokiteshvara kepada Biksu Muda Sariputra. Inilah Sariputra, apa yang harus direnungkan oleh seorang putra atau putri keluarga agung jika mereka berkehendak mengikuti praktek prasna paramita yang mendalam. Pertama, lihatlah bahwa panca kanda, kelima bagian dari diri seseorang, tidak mempunyai sifat keberadaan yang hakiki. Wujudmu adalah sunyata, sunyata adalah wujudmu. Sunyata itu tidak lain dari wujudmu, dan wujudmu tidak lain dari sunyata. Demikian pula dengan rasa, kecerdasan, emosi, dan kegiatan mental yang lain, dan berbagai kesadaran, semuanya sunya. Dengan demikian dapat dikatakan Sariputra, semua keberadaan itu sunya, tanpa ciri-ciri, tanpa mula, tanpa akhir, tidak pernah bernoda, tidak pernah menjadi bersih, tidak berkurang, tidak bertambah. Dengan demikian dapat dikatakan Sariputra, dalam sunyata tiada wujud, tiada rasa, tiada kecerdasan, tiada emosi dan kegiatan mental yang lain, tiada berbagai kesadaran, tiada mata, tiada telinga, tiada hidung, tiada lidah, tiada badan, tiada pikir, tiada yang dilihat, tiada yang didengar, tiada yang dibau, tiada yang dirasakan, tiada yang disentuh, dan tiada yang dipikir. Tiada indera penglihatan, tiada kesadaran indera penglihatan, dan semua ini benar seluruhnya, termasuk unsur pikir dan kesadaran unsur pikiran. Tiada kesalah pengertian mengenai duniamu. Tiada berakhirnya kesalah pengertian ini, dan semua ini benar seluruhnya, termasuk proses penuaanmu dan kematianmu, juga diberhentikannya proses penuaanmu dan kematianmu. Tiada duka, tiada sebab duka,
Tiada berakhirnya duka, tiada jalan untuk mengakhiri duka, tiada kebijaksanaan, tiada yang dicapai, dan tiada yang tidak dicapai. Maka Sariputra, karena tiada yang harus dicapai, para bodhisattva dapat melaksanakan praktek prasna paramita dan tinggal terserap dalam prasna paramita ini sehingga kesadaran mereka bebas dari halangan atau gangguan apapun, dan ini membuat mereka bebas dari segala ketakutan. Dengan mengatasi semua kesalahpengertian yang ada, mereka mencapai tingkat akhir bebas dari duka, nirwana. Semua Buddha masa lampau, sekarang, dan masa yang akan datang juga mengikuti dan mengandalkan prasna paramita ini, sehingga mereka dihantarkan menuju pencerahan sempurna, mencapai tingkat yang tak terbandingkan, pencerahan agung yang lengkap dan sempurna. Maka begitulah kata-kata suci dari prasna paramita, kata-kata suci dari pengetahuan yang agung, kata-kata suci yang tiada taranya, kata-kata suci yang tak terbandingkan, kata-kata suci yang secara tuntas mengakhiri semua duka, kata-kata suci yang harus dimengerti sebagai kebenaran sejati yang tidak mungkin palsu, kata-kata suci prasna paramita yang dituturkan untukmu. Tayata gate gate para gate para samgate bodhisattva. Thank you. 谢谢你们。 谢谢。 哦， 小心。 有可能有某些人已经知道，透过阿底峡尊者，我们西藏佛教跟印尼有某些关系的，从悠久的历史来看的话，我们是有关系的。阿底峡尊者呢，当他还没来西藏之前，他 他有在印尼待过一段时间，还才在印尼那边得到某些的教授，还特别是有关菩提心的教授，透过荆州大师那边而得到有关菩提心的教授，所以呢，有可能阿底峡尊者本身是从邦加那个地方对吧？所以他的母语呢，应该是我相信是。 是邦高，所以我相信他在印尼待了一段时间，他有可能他也了解印尼话吧，这应该就是这样子吧。所以呢，所以谢谢你们用印尼文念心经。好，我们现在呢，我们今天呢，我本来就要讲有关密法的事情了。 那当然，我是用藏语讲。和密圣佛教呢，是什么样的一件事呢？密教这个密
金刚密教圣是什么意思？有这个四个字吗？金刚密教。这个密的意思是什么呢？它不是公开的，在佛陀讲密教的时候不是公开的讲，还在修行的时候呢，也不是公开的去修行，要在秘密的、隐秘的去修行。就像比如说我们智他焕这个教授呢，也是在修行里面有讲说，像在入菩萨学门有讲说，只有立根的菩萨、立根者才可以去修智他焕，和对一般的人来讲是很困难，所以呢，智他焕这个教授也要秘密的去修，和特别来讲的话，还特别把自身称为本尊，和用这样子的，而是得到这样子的禅定，让我们的心绪要到某一个蛮高的一个程度，内心要到某高的程度才有办法得到，所以这就所谓的要隐秘的去修，秘密的去修，所以就是密。这所谓的圣密圣呢，是这个圣是什么意思呢？是讲说是咒的意思，叫 mantra， mana 是意 ，cha 是救护，所以是救护或救护自己的意识这样的意思。所以他的这个咒是什么？是从一般来讲是说从痛苦救脱，可是这边的咒密圣咒是什么意思？说是从凡夫地从内心去得到救护。为什么来讲呢？那以密圣来讲，那以一般的就是下部派的。密圣他只是说，他就说我们有用对方的虚空而生本尊，我们只在讲这样子，就像四部行部在对方的虚空而生起一个本尊。可是呢，在四部的密续当中，都有讲到说如何把自身身为本尊的，和把透过自身身为本尊当中，和把这个凡夫的心事，断除掉而升起本尊佛曼。他透过身为这个佛曼之后，把我们从这个凡夫的心事而救护，就是所谓的密圣的意思，或咒。所以这边密圣和金刚呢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呢，这个的本尊的所显现，或我们自身为本身的显现，这个显现为本尊的这个意思呢，我们本身。不是我这样子的血，不是我这个血肉之躯、游落的运体变成本尊，不是这个意思。那到底是什么意思呢？是把我们的心绪当中的空正见化现为本尊。它这个意思是什么呢？首先要先修空心，修人无我跟法无我二者，还当。就是所以必须要有一个巨量的弟子，所以如果是巨量的弟子的话，要已经有先证空性，还有菩提心这样子的先前条件，还那在修空性，修空性之下呢，还证得空性的这个智慧或心事呢，或修学空性的这个心，还透过把凡夫的心事收摄起来，还在意识不断的意念起空念，意念空心，和在那时候把凡夫的心事收摄起，和把我们刚证的空性的那个心事呢，在观想当中，把这种种子字，还有武器手势，和伸出这等等的这些佛字本尊，和之后呢，再把这个所谓的这个本尊，为着我们所观的境，放在我所观，还在这上面也在他本身上面观空性，在这上面呢，还在那时候在修行，有透过修行者的依乐，他的发心的差别，有个还在本尊上面，在专心一致的修行空性，还那时候有可能把。因为在关注的空性当中，有可能对那个本尊会等这样。可是在菩提次第广论有说证得苗上的空性会显出苗，有这样说。可是这是有另外一种说，有总是有很多不同的解释方法。所以说不断修空性之后呢，有对空性
会对对空性的不断的那二种显现越小越小越小，还就会就对显示现不出本尊。还在这边讲的说是透过意大的时候，因为大巨大意义的时候，把要为了显现出这个佛本尊的相，所以不知道说是要说是努力吗，还是说总之要努力把本尊的相显现出来。还那时候还特别看到说透过观想的书显现说本尊及他的本尊的瑜伽那些本尊的轮那些，还在同一时分析本尊本尊跟本尊的空性的轮，所以变成空空跟方便二者都具备。所以呢以空正见为身，和以这空正见现实为本尊，所以它是变成是广大心。所以我们所谓的金刚本扎这个字呢，在讲说身广二不都具备。所以这个我们所谓的 mantra 咒的话呢，是把我们的空正见显现为本尊，和把这空正见显为本尊之后，和当我们已经明显的显现出本尊之后呢，和这个我呢，在我们的心绪当中所显现出我所，还在那时候，我们透过我们这个运体所安立出的我，我们可以把它安立或者显现为本尊，所以那时候就升起所谓的佛曼，还把我们从凡夫的心事救护，所以这所谓的金刚密圣。所以我们刚才讲说，叫金刚密圣，还这个圣是什么意思呢？是我们的道，我们往解脱道走，它是带我们的大圣道也好，小圣道也好，或者带领我们往解脱一切种子的国位的道路，所以就像圣，所以我们说金刚密受圣。还有呢，我们本身的升起为本尊的之后呢，还那对这个的透过身体而安立着我，把升起对他的佛曼。还我们为什么要修这个佛曼呢？这是因为金刚持所说的话呢，那样子再讲的那太简单了嘛。虽然是金刚持佛这样子说，可是我们要去想说，金刚持佛为什么讲到这件事情？就比如说在显教的时候呢，就是说透过烦恼无明的，和我们到身体的行业第二业，所以呢，我们才会得到所谓的游乐的运体吗？所以这个游乐的运体的因是什么？是行业，这些所谓它的行业。所以，可是当我们现证空性的现证空性之后呢，就不会再造轮回的业或者所谓的行业了，第二行业。当现证空性之后呢，就不会再造行业。可是当然，那个游乐运体还是存在。他那时候先得到游乐的涅槃。就是以前的那个有漏的运觉还是存在，而等到涅槃，所以我们就说有漏的涅槃。无漏的涅槃，无余涅槃是什么呢？就是把说我无明及他所造的业的一切的习气种子，和这个有漏的运觉完全的断除掉。和当这个有漏运觉断，只有意识吗？只是有意识吗？只是说。所以那时候意识是存在，可是意识也必须要有它的所依之处吗？所以呢，我们应该就是说有一个无余的无余涅槃者。当然，我们在根基础的时候，就是我们人的身体就是为根或基础。当我们已经死亡的时候，又活人在死亡之后。在那时候会有一个短暂的光明会呈现，那时候虽然是说把这个运体已经虽然去除掉了，已经断了，除了无色界之外，我们就会再得到有一个更细微的一个运体会呈现。在光明的时候呢，那时候有一个非常极细微的身体，我们会讲到。因此呢，我们透过无明。透过总之从无明跟业，所以这个一切断除之后呢，那时候我们会有一个心事，可这个心事也要他所依之处。还像阿罗汉呢，
我们以显教就讲说，透过这凡无名的习气种子及无漏的业，而得到一个所谓的清净的一生。显教是讲到这样子，还有这个细微的意的生，心事的意生。那在阿罗汉有这样子所谓的一生。再以大圣道来讲的话，不知道是说在初地得到呢，还是在哪里得到呢？总之，在清净地的时候呢，就是透过无名的种子跟无漏的业而得到所谓的一生，和这个一生就是我们的最后的那个的清净意识的随意识。当然，我们说化身是另当别论的，就像当已经得到初地或者得已经正地的菩萨呢，他有自主了，所以他有办法自主去做化现各种各样的化身。所以呢，这样子的无名的习气种子跟烦恼跟无漏的业而升起的一生呢，这是在显教本身讲的，说这个是也有讲到一个所谓的世魔，和这里也会分成为初分跟细分的世魔，和这个我们会分成一个初分的身体是为初魔，和有一生的上有一个一细微的世魔。还这边有讲到说，透过烦恼障所说的的世魔，跟所知障所说的魔，又有初分跟细分。透过就透过讲到说，透过就是烦恼无名的习气种子跟无漏的业而得到这个一生，是所谓的透过这样的。这边讲所谓的所知障，所以这边就也分出说我们的世魔会分为初分跟细分，和透过这个我们刚刚讲的无名的种子而无漏的业所得到这个一生呢，也变成是所断的处嘛，因为它变成我们的细微的魔障嘛。总之，透过这个无名的习气种子及无漏的业所得到的这个的一生，会变成。色身的进取因，如果我们这样讲的话，这样子很困难，很困难。因为呢，因为这个智慧法身跟这个的报身，他们变成为所依处跟所依。所以，如果是说以佛陀这样清净的身，可是他所依的是什么？是依着有漏的这个无明的习气种子所生出来的话，这是有相违的。所以我现在是从密圣的角度而去看显教的了，所以要先对密圣有一个的究竟的了解才可以。总之说，无名的凡无名的习气种子跟无漏的业所得到的这个一生，当我们得到了去除二种障碍的佛陀的话，那是讲出来有一点不有一点会有一些相违，因为我们讲到说三密合为一体，如果没有三密合为一的话呢，我们是没办法得到所谓的事业，任运的事业。所以我们现在要每一个经教里面都讲到说，我们要得到一切的种子的果位，得到一切的种子果位是可以让到人运而成的事业。可是若要得到任运而成的事业的话，要先得到所谓的三密合一的那样子，是。所以如果透过一个有漏，就是透过凡无名的习气种子跟无漏业所得到的身体呢，要这他的续流得到佛陀或者所谓的三密合一呢，那是不太可能的。所以我们要到可以到佛地，在佛地比方说这个的智慧法身的所依之处的怎么说来这样子总之说他的需要一个细微的身，应该讲说细微的身。这个的进取因或所谓的续流的话呢，要跟佛陀的意识一切种子为合而为一的本质。那我们先喝茶吧。
可以了吗？好吧。所以呢，在金刚密圣的时候呢，我们讲到这个的这个细微的声，有讲到一个不共的，不过知道方法。如果从这个去想的话，哦，好像密教所说的，如果真的去用去思辨的时候，然后哦，他所说的成本方法是真的是有原因的。总之，最这个原因是要看龙树菩萨的五次第论，和这个五次第论要再看圣贤菩萨对他的解释，和同样是龙树菩提，他这边也有对这些的解释。因此呢，应该是母序里面的金刚轮里面有讲到说，若是有讲说，要透过菩提心所摄持而去修持的空正见，这样子的圆满的空正见呢，就我昨天讲到了。透过在初地得到初地的时候，把所道之所破已断除掉，和到二地之后，慢慢开始破修道之所破，还有断除这些修道之所破，和总之在透过的七无精进地，和到慢慢不断到三清净地，还在那时候在七无的不净地的时候，断除烦恼障，和到三净地开始断所之障，和在十地的时候，如同金刚般的修道呢，是指第二秒可以直接引申为，佛地的。这个在讲着想些是什么呢？就是得到这个圆满的空正见呢，他在显教是讲说，透过这个圆满的空正见，有办法得到说断除所知障、烦恼障，和得到说佛陀的果位。还这个我们就在密教就会有对他一些疑惑，若是只有这个他没有办法，密教就有时候说没有办法只透过圆满的空正见就得到佛陀果位，为什么呢？若是要得到佛最近的果位的佛陀的话的果位的话，我们要讲到所谓的智慧法身，这个智慧法身呢，他也要必须有他的同样的序流，在以前就要有同样的。虽然以前的在有学到就有需求要得到说色身，可是从这一开始就没有这个序流吗？所以如果要得到果位的色身的话，他要必须要在有学位的时候就要得到同样的序流，虽然。在果位的这一切种子的心事呢，智慧法身呢，是断除了烦恼障及他的所有一切习气种子。因此呢，所以如果是不是只是唯有透过无名的习气种子，就是无名的习气种子所染污的，所只在想到说无名的习气种子所染污的一个心事在上面去想，他没有分出说心事的初分跟细分的吗？所以在智慧法身的序流序前序流应该再加一个极细微的心事在上面，还在这个龙树菩提的经论里面就有讲到这些是心事，和圣贤菩萨的注解也有讲到这个，和龙树菩萨的注解也讲到这些。因此呢，所以呢，如果是讲得到一切种子的果位，这个三密合一的佛陀果位的这个果呢，这只透过显教的这个所谓的圆满空正见呢，是不够的，不具备的，不具足的。所以他现在讲说，后面就讲到说，哦，为什么要去修空正见？就说，哦，我要引申空正见的义理。
因此呢，嗯，若要跟色身同样的续流，之前就要承办了，要跟智慧法身的道地，也在显教有讲到，这个只是说要把这个心思再变得更细微而已。可是，在色身的前续流，我们要讲就是说，为什么来讲说色身跟法身二者都这个智慧法身都是。无常，所以他必须要透过自己的因跟缘产生。他具身缘是不够的，也要有自己的进取因而产生。所以呢，智慧法身的续流的进取因必须要了。同样，这样子的色身也需要的之前自己的进取因。和以显教来讲的话，这样说后得智的时候，假如说有说哦修布施、持戒等等这样子，可是他没有讲到说在。根本定当中可以得到进取，承办色身的进取，没有讲到这一点吗？在显教，因此呢，所以呢，这边就讲到说，就我们刚刚讲到说，要透过空正见显现出空正见显现出本尊。还显现这个本尊，和他就跟果位的色身是同续流了，同消。和这也是，智慧方便无二无别，智慧方便无二无别，还必须要这样子去观修。为什么要这样子呢？因为呢，佛陀的果位。这个色身是有三十二相、八十随想要具备的这个的色身，看这样子的一个色身呢，它的不共的进取因也要跟它相似，必须要跟它同相续的流，所以这之前就要承办了。像我们在外在的因果来讲的话，就我们这要得到这果位，这之前就要有当如同的因就要有讲什么，在这个无着菩萨讲得很清楚，有讲说无动摇的因，无常因、能力因这种三种因缘而产生的，和佛陀的本身的缘起经，由此而生彼。因此而生他，因为有此而才有他，因有他而生起，透过无名而生起心业。这讲说三，这讲到三因。一般来讲说，透因而生果，所以呢，他不可能是无因而生，不会说没有因而产生，不可能是。任何的有为法或无常的东西不可能是无因而产生的，所以呢，也不可能从常的因啊，总之说由此而生它，不能只说有这个因就可以了，必须要说所生的果，所生的果呢，这个因为它是一分一秒的变化，所以这一分一秒的变的果，本身它的因也是要一个是一分一秒变化的东西。总之说，所生的果因为是刹那性变化呢，所以它生它的因也要差分，也要有刹那变，所以说由此而生彼，意思就在这边。所以要同样的刹那性变化的因而生出刹那性变化的果。所以第一个就是讲到说不动摇的因，他后面讲到说能力的因。透过这个 所生的果跟 能生它的因，它是说能生它的因本身就要有能力 能生出所生的果，因为如果没有能生它的能力的话，它不可能忽然变出这个所谓的所生的果来。就像我们外在的因果，我们昨天就已经讲到了吗？还同样在内在的这些因果呢，也是这样子。我们本身的心事上之上呢，我们这个心事可以变成为一切种子，可以得到的四生的佛陀果位，三密合一的这个佛的果位。我们讲到这样子的时候呢，在我们自己本身的虚心要这样不断不断的增长，不断不断的承办吗？
到现在我们现在这个心事透过无名将它的习气种子这被束缚的这个的心事，我们没有讲这个的被往上去佛道佛地，不是这样的，是不断的把这些的障碍慢慢一步一步的去除掉之后，所以因此呢得到佛果位的佛陀的果位，这个所谓的三密合一呢，就是在以密教密集金刚来讲的所谓的双修，就是叫有个哪个这个所谓的双修身，这个呢透过无学的双修，要得到这个无学双修呢，之前呢必须要有学的双修，所以不是透过有烦恼无明的习气种子所产生的，而是说是以断除烦恼障的光明。那时候虽然是有所知障，可是已从世俗障上面已经是非常极细微了，所以在密教有讲到一个说具身身，这个具身身会变成说自性身。我们因为讲说这个自性身是从无始就有的，这个这样子，他讲说具身的形式，非常非常细微的一个具身的形式。这个烦恼，这烦恼呢，本只有在初分的时候才会有。当这个初分的烦恼的时候已经断除之后呢，它自然就有具身的形式会出生。所以总之从无始就有。就不只是为自性空，在他自己本质从无始来就没有被污染过的一个本质，所以我们就称之他为普贤，从一开始就是普贤了。所以呢，我们讲说我是无始的，他最主要的原因就在此，就是透过这个因，可以得到色身的续流的因的续流，和同样的这个意，这个最细微的意识，已经断除所有的二显现，完全的没有二显现的现真空性的心事呢。这个与这个以跟色身二者是同质，和这个叫所谓的双修为同质所。按如果这样去想的话呢？就是我们刚刚在显教讲的，透过说无明的习气种子跟无漏的业所产生的意身呢，透过这种初分的去证的说圆满的空真见呢，是唯有透过这样的能得到这佛陀的身吗？如果你只是依教行的话，那是另当。可是如果去逻辑思维的话，和以密教的去思维的话呢，就觉得说有它有一些相违了，因为透过我们的经验来讲的话，我们可以感到说这个的细微意识，因为像我们在梦中的非常梦中的，或者深睡的时候，那时候说，或者就是说死亡的时候，或者说就是休克时候的形式，这种所谓的细微的形式，总之，我们最近我在南印度的时候，我在色拉寺的时候，有一个格西，已经有原籍之后，有的已经死了16天之后，那时候他的尸体还是很新鲜的保留在那边。还这个是公认的，还最近在下密院有两个修密者，大概有两个多礼拜。就死亡之后那个尸体还是保留在那边，然后这种不可思议的事情有都发生了吗？就是这个初分的心事已经收拾了之后，和这个的运体也不会出，也不会有什么味道，也不会腐烂。为什么呢？因为在这边有一个极细微的心事，这我不是在讲说，就是把这种忽然的初分的心事，有依靠着我们大脑的东西，这已经断除了，呼吸也断了，和脑波也全部都没了。但是为什么运体不会坏掉呢？因为这边有一个极细微的细事，还是收摄的它，摄持的它。这个细微的心事呢，当这个细微的心离开之后呢，这个尸体，
而这个就变这个身体呢，运体就会变成湿了尸体了，他那时候就会从鼻子流血出血。这实际这个世界这个发生，大家他现在我所认识的科学家现在才开始研究这件事情。所以我常常跟大家开玩笑的说，从15年前的话，我大概应该说15年前的吧，我们跟科学家讲了，跟科学家一起讨论，他们想说在尸体上，就是我们只能说我们是讲说死掉之后，可是还是有细微的心思保留这个原体，希望他们可以去，就是他们所谓的死者，可是我们所谓的他还是保留细微的意识的这种的原体，所以在达隆萨这个周围有那时候有一两位的公安，可是那时候没有仪器，还当有仪器的时候又没有死者了。所以我就跟那科学家开玩笑，我们说我们只能等啊，我们没有办法跟每个人说哦，请你死嘛，我要研究了，请你死亡吧，请你去死掉吧。还如果我跟这个人讲说，请你死掉，如果他真的死掉，他没有保留在这个定当中的话，那就太糟糕了吧。所以他有没有办法入这种禅定，是能呢？但是我们也推不出来嘛，所以呢？所以我们就这样子没办法去检测出来。他在两年前，就是退位的感染刺巴仁波切，他圆寂之后呢，在蒙古南印度的地方，他圆寂之后，和我得到的信，他说他有入定了。好，我说你们赶快跑下去去检查，我叫这边的西方医院赶快叫他们下去去赶快去检查一下。和他们马上就跑下去去检测，他们在下面的时候还。大概有三，大概应该是他们到南印度之后的，他入定了4-5天之后，和之后还有十几天在入定当中，和他们在头顶那边做了一些仪器的检视，和这边，和这个的这科学报告，他们已经把这个科学报告带到美国了。当我碰到这科学家之后，他说：“哇，这是不可思议的这种事情。”他现在我们科学家无法解释出这件事情。可是我们不能只说，因为只有一个人的这个东西，我就做一个决定。我们要做不断的去检测，不断的去研究。所以我们也是我们忽视了这些。我也跟他讲，最近在这一年当中，在下面就有两个公案了。色拉姐有一个公案，有三个公案。可是我们没有马上办法跟科学家通知或联络，所以在这一年当中就已经有三个例子了吗？所以有这样的不可思议奇怪的事情发生吗？所以我们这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我们这个所谓的细微的意识。所以呢，在密教，在这个密圣这个扼要呢，是讲说是得到了四生。虽然显教有讲到所谓的四生，有讲到说，在显教有讲到。有非常注重的讲重视的讲到四生，还可是以下小圣没有讲到四生，应该以小圣的来讲的话，他们只是说菩萨以这个，他们只是说以三大阿僧祇劫得到阿僧祇劫的资粮而去得到佛陀果，只能讲到这种的佛陀，而不能应该没有。也没有讲到说很多的菩萨，他们应该只有说是阿难，我不敢100%确定是否是这样子啊，我只能说我揣测了，就总之说他们所谓佛陀就是所谓那个圣化身，我不能这样讲，说应该说2500年在印度出生的这样子的佛陀，可以这样子，看当他得到五蕴涅槃的时候，这个心思就已经断掉了。我在美国的时候。有一个法友，也是一个出家众，比丘尼，他在有研究的说，他是在研究一件事情，在巴利文的里面所说的，有在巴利文里面的经文去做研究。他有一年，他去泰国，他在研究这件事情，有一个泰国的住持跟他讲说，他的老师有一个守戒的长老比丘。这个长老比丘呢，有一次现看到佛陀与他的所有的眷属，和从那时候开始呢，他的老师这个长老的比丘，
在自如果从自己的从自己的宗义来讲的话呢，佛陀早就缘起已经没有了，得到无余涅槃了。可是呢，我是明明的，我是明明的用限量去显现出是出佛陀跟他的眷属，所以我可以百分之百确定有一个智慧发生。还那时候的那个弟子跟我讲，跟那个学者讲这个东西，还他说有一次他去中国的一个观世音菩萨的店里面，他看到一个观世音菩萨店，他从观世音菩萨像看到一个光，一个光从那显现出来，还在这个比丘看到那个有从照片里面看到从那个佛像显现一个光直接照到那个比丘的头顶。然后我说我这个照片我也有看到，他有照下来，他有这种很奇妙很不可思议的事情吗？就是在密圣的对密圣的教的升起信心，就是透过这些的经教去不断思维，就像说我们可以可靠的这种龙树菩萨、圣天菩萨、月城菩萨、龙树菩提，他们的自信之上，我们这些都是我们有可靠的。还同样像阿底峡尊者在西藏所造的菩提道次第巨论，还在菩提道巨论里面也有讲到说密圣这件事情，还有净命论师本身也有，应该也有著作有关密圣的注解。还这些是没有人的争论，因为他们是到西藏之后所讲生是吧？还有你不能说他是同不同人，所以可以，但是同姓同名的这样子，那不可能这样子的吗？所以呢，或者有些人说龙树这个在做密教的经典的龙树跟我中论的龙树是不一样，有人这样讲。可是我以前认识一个。梵文的学者，他叫乌巴德瓦，他已经死掉了。当他看到说死轮金刚的注解的时候，他去研究或者坚持说，他说这个死轮金刚的注解，在梵文里面有一个死轮的金刚注解的旧本。他有几次去尼泊尔去看着，在尼泊尔他看到死轮金刚注解的这个梵文的本。他在当他细的研究的时候，他看到了这个的贝叶经，在这个贝叶上面写出来的，是贝叶经上面写出来这个经文，有一个密教的贝叶经，只有几页的这样子的贝叶经，还在上面有讲到说，是无上密的经典。有讲到说如何用烦恼转为当忧，还应该说是有一个圣天菩萨的注解，这个是一个无上密的注解，还这个的梵文的所造的方法跟四百论所写的方法是百分之百一模一样，他是确定的跟我这样讲。这个无上密的作者跟四百论的作者的同样的圣天菩萨，我刚刚他的撰文的方法呢，我可以百分之百说是同一个作者。但当他百分之百升起信心的这个四百论的造者圣天菩萨，这个的毒药，这个注对这么有名的中观学者，我可以百分之百说他有在修密，还他也有在造有专有写密教的论点。还有一次我在瓦拉纳西这个地方又碰到一个梵文的学者，这个月生菩萨的名句论，这跟有一个不共的说法的写法，还这跟月生菩萨的明显句论。中观明显句论的造论方法跟明句论的方法是完全相辅相应的，一模一样的，所以他们也是这样子不断去观察。像如果我们透过理论去思维的话，是我刚刚讲的逻辑，是我刚刚就是透过密教的如果我们不用密教的节制方法去想着说任运而成的事业跟三密合一，我们是解释不出来的。还如果也没还如果说讲说能力的因
要讲说要做一个不同的解释，如果透密教，我好像说透过一个，如果没有去不承认密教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说透过有能力延伸出生出的他同样类似的国。总之是说，那我们一般从一般的因果来讲的话的，如果不依着密教里面所讲的因果的话，我们没办法说让自己感觉满足的解释得到佛陀的果位的方法。如果说你没有承认四身的佛身的话，四身的佛陀果位的话，只玩玩只仅透过巴利文就可以得到圣化身的果位，那是很困难的。和这个四身的佛陀果位，依着如果不了解说密教里面所说的四身的佛陀果位，只会觉得说哎有四身佛陀的果位，可是我们没有办法了解说哦由这个因而得到这个身，由此缘得到这个身。所以通常说我们可以让把大圣变成是佛教，看密圣本身也是佛教的，这个我们有这样子办法去承办它，透过这样子的原因。还哦好像太多了哦。啊、可是这是应该大家要了解的事情、啊、如果我只在那边摇个铃啊，还摇摇铃，还让他不断地念一些咒的话，那是对大家 那对大家没什么的帮助吗？没有什么意义吗？所以如果不对做一些解释好像也不太适当嘛，所以应该做一些解释。啊、我跟一些人开玩笑， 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在Slovakia 这个国家，有一个西藏的朋友，他去尼泊尔，他非常喜欢藏人，像藏人跟藏人的文化，和他做了一个藏的一个西藏展览，在一个很大的展览馆当中。好像做了用棉花做了很大的雪山，还做了很多小小的寺院，还这边在中间做放了很多照片，做得非常棒，非常的精彩。之后呢，还当了去博物馆的时候呢，还去展览馆的时候，我就有很恐怖的一些的面具放在那边，就是让大家觉得恐怖吓人的那些恐惧。还在这里面呢，又有从尼泊尔他所照放了一些他从尼泊尔照的照相，有一些的裸行派的裸行修行裸体修行者，和身上头上也是用那个灰所画出来的线，头顶那边额头，还在尼泊尔呢，还有所谓的血还血腥的一些的供养，还他把水牛杀下之后那边的血腥的供养也照起来了。所以我在跟大家介绍西藏佛教，也有裸行派的修爱，也有血腥的供养，还有这种很恐怖的那种的那样子。如果这样子觉得哦刚刚好嘛，有那个血腥的裸行的那恐怖的面具，还如果再进去里面的话呢，还再走进去那个里面，在尼泊尔里面就有那些照片。啊、我说啊，哎，凡夫，我说凡夫也没办法了解凡夫是什么意思。有可能他是佛，他也有佛性，或者他是佛的。可是，所以如果看只是裸行，和穿着这个一个这样子衣服，和在手上又挂了一个念珠，和大家很多人，好像很多乡村人，还不断去跟他顶礼，和他在用那个念珠打人家的头，就是这样子。还就是我所说的，哎，就好像说，如果我不解释，还只用一些的密咒，还跟大家这样子灌顶的话是不够的。还这个西藏的朋友也很努力，还我只能跟他说谢谢你这样子的努力，我那时候只能哦你这样的心力我赞叹你，可是，在内心又讲说，哎，如果西藏的佛教这个只是说哎所谓的那种喇嘛教就是这样子而被误会的话，你们听得懂吗？就是我所说的西藏佛教跟这个博物馆这个外国人所说的喇嘛教有没有一些差别？你们觉得有没有一些差别？
因此呢，所以上西藏的真正的佛教呢，就是那兰陀寺所传下来，而我们的依循呢，是依着那兰陀寺的格西这些的大学者，我们是跟依循他这样的，而不是我们说什么西藏里面什么某某的喇嘛某某的上师这样跟随。哎，一般来讲，如果真的是具象的上师，当然是非常好非常好啊。可是如果不小心的话呢？如果只是让法会变得越来越的稀释，就像说我们像用牛奶来比方，就变越来越稀，越来越稀，到最后我们什么都找不到了这样子。总之，它的扼要就是这样子啊，那核心就在这样。所以呢，我们说密教对佛学习佛教是有很重要的重点。很总之，在最后，我们要得到一个三密合一双修的身，可以得到这样子的一个身呢。所以呢，以下部派讲到说，密教的下部派里面有讲到说，为了要得到这个三密合一的身呢，他没有隐秘的，没有不直接的这样讲出来。虽然是这样子呢。可是在最终呢，因为有这样最终可以得到这样子的身，所以我们从现在开始应该就有一个观想，或者透过观想把空正见现出本尊的身体。因为到最后有这样子办法得到这样的身，所以我们现在可以有办法透过观想或者用空正见现为本尊。从到无上密的时候呢，我们就讲到说，这空正见本身这个所谓实质的光明，就是所谓的具身的原始的光明呢，这样子具身原始光明真的变成了法身。因为有这样子呢，当我们要去修学和就怎么说准备的时候，在下部派里面就是说在观想当中把空正这样子观想身为本真，和透过这样子和做了一切的这些的，不管说承办我自利利他的事业，而全部这样去做这种观想。所以当我们传灌顶的时候呢，这上师本身也要有升起为本真的衣柜，还有我刚刚在做的前行呢，就是我自己已经自灌了，有自身自灌自身升起瓶子了之后，还升起为前身，还自己本身也自灌了，还也有帮弟子祈求这些意见，还那时候有我之后有这个本尊慢佛慢之下而去做灌顶，和以弟子本身也应该说当在传灌顶的时候，也和我们所解释的灌顶，和大家要依此的去观想去思维，这样子才所谓的得到灌顶。这个灌顶的意思是什么？说是有权，好像给你授权于你的意思，授权的意思。就是给你有授权于你可以去学习这个事情，和不断透过这样的学习和去实践之后呢，和不断让在思维也好行为上面还这样的不断的让你授权于你，你有办法得到这样子，所以这所谓的灌顶。按照一般来讲的话呢，有这样说要成熟的观点，要我们现在要让与成令与能令成熟的观点，还一个是说所谓的解脱观点，按等到所谓的有相无相观点，有相无相道，还讲到说这所谓说解脱或解脱的观点，还透过这种解脱观点，还之后最重要的还得到最后的佛陀果位，还得到所谓的果位的观点。所以我们讲说令成熟灌顶、解脱灌顶跟果位灌顶这三个，和我们这边讲的说是能令成熟灌顶，为了要先得到解脱灌顶的话，那要跟他说能令成熟灌顶的。所以我们要让我们自己的心绪成熟的缘故，我们为了要得到解脱，自己必须要先让自己的心绪成熟。所以有很多殊胜的本尊当中，如果忽然看到他，假如说我们佛教又没有讲到创世主，可是不要讲到说一个创世主，好像我们佛教里面又讲说无量无边的本尊，就会让大家觉得有困惑吗？很多如果不了解的人，
假如说这些殊胜的本尊好像就好像以为他们像创世主一样，他们好像这些本尊可以令我们快乐，透着我们痛苦，这是你们因为不了解的 佛教的缘故才会有这样子的错误的概念，应该就是这样子吧。和我们讲的说四部 的密教里面讲的，在四部里面在这边是所谓的四部观顶，还有这边我们是讲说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还有这观世音菩萨观自在菩萨呢有很多的不同 的化现，和我们这边是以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还有这个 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是透过是由比丘尼印度的比丘尼印达布迪的亲戚，他的叫 Bemo 叫殊胜比丘尼，有一个叫透过这个比丘尼的传承有直接显现出，或者有一个对某一个的千手千眼的静观，和他直接透过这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得到这个灌顶，听到这个教授，和之后传到说我们的西藏，和在本来在学习西藏这当中，和喜马拉雅区就对修千手千眼观世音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也有很广为传的习俗，还有就是说，如果可以透过观世音菩萨的修持，还有说透过观世音菩萨得到的财富，或者要说权力，或者说就没有说去伤害别人，都没有听过说这样子吗？观世音透过观世音菩萨，所以我们透过观世音菩萨，以前阿弥陀一个甘丹赤巴，说持六字大明咒非常好，Om Mani Padme Hum这样不断念的话，马上可以为了想到说六道有情，所以希望这六道有情不要堕入三恶道，或马上可以在心绪想到了，除了在外，如果那种愤怒尊啊，或者那种好像那种有时候持的好像只是想，或者那种财神咒只会想说，哎，我想堕到财富或者什么，想去得到权力，那个只是世间的法。可是如果想到马上持六字大明咒的时候，马上就会把心事转到说佛法，可以去应念起佛法的一些道理。所以呢，我们这边我们就要今天我们要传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的能令成熟灌顶。还之前呢？我们要就是内外的把一切的那个内外 的障碍去除掉，所以我先要修除障法。
和着我们在观想当中呢，为了因为要在请大家为了意义，因为了要得到观点上，还得要观想说，上师为偏手见观世音菩萨和中间有所谓的眷属，也和旁边眷属全部崇拜，和中间有阿弥陀佛的种姓的观世音菩萨在中间当中，和中间跟上师跟坛城的主尊是无二无别。和我们前面先请供养曼达拉，观想要供养曼达拉，和我们就说供养曼达拉，断咒断曼达拉。你的肩巴地上也心都没得不啊也做过那么大心来学吧说一旦古鲁拉那门这拉嘎尼亚达亚美。为了要传灌顶，先有超乎自己的意乐和动机，通过同四部的灌顶，有讲到说这个偈子是讲什么呢？法王刚引用一个偈子说，要这个密要修学密法者呢，有讲到所谓四眷属，所以所谓四种眷属，要必须要有为四种眷属的其中一个，最好是有四种眷属。四眷属是什么？就是比丘、比丘尼，还有优婆塞、优婆夷。这个四人，我们所谓的四眷属。或者四众，还以汉传的来讲，也有比丘尼，也有当然有比丘，还也有所谓的，应该有一些的为优婆塞或优婆夷。但以在家居士来讲的话呢，我如果在家居士可以受优婆塞、优婆夷戒的话，这跟我们经教里面讲的如同什么？所以我想说，要得灌顶，要传于四眷属，所以呢，也有所谓的圆满的，圆满优婆塞、优婆夷。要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总之不，这是所谓的邪淫，不邪淫，不大狂大妄语，不做大妄语。还有就是说你们不管你们守戒也好，不守戒也好，你们都要守的吗？因为如果你杀人，你们要去做戒，你就要把要坐牢了。如果杀人，有可能还会被判死刑吗？还如果偷盗的话呢？就是跟法有犯法了吗？所以不管你们有优婆塞戒、优婆夷戒，没为什么？你们本来就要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因为如果邪淫的话，也会去监狱嘛。所以不得不断除邪淫吗？还有这个大妄语的话呢？你们呢？你们一般的这种听众，应该不会有所谓的这种大妄语吗？就是我没有得到这个功德，还说我得到这样子的功德，还这种大妄语的，就像就是我们当上师的，我们很有可能犯到，因为好像说哦我是菩萨，我有现这空性，如果我这样子讲的话，因为我没有这种功德，和我这样子骗你们，打妄语你们，跟你让你们了解说以为我是这样，所以说很容易叫上师住持。格西很有，就是比较有可能放到这样，所以我昨天有讲到说假喇嘛嘛，这种假上师，这就是所谓的大妄语的这种人。还你们应该是你们没有任何的危险会犯到这个四条戒呢，你们都是在守了嘛，你们每天都在守了这样子。还这个第五条戒是什么呢？是不饮酒。还这个饮酒，这个对你们在家就有一点点困难啦。就是如果有一个什么，所以有一个什么派对啊，或者什么的，有时候如果不喝酒，就好像不算派对一样那样子。但是呢，我的出家和尚，我的受戒和尚令人不切，有一次在达隆山，当他那时候还在达隆的时候呢，有一个在家居士
去找在令人界面前受了五戒，还那时候仁波切有跟他解释说，这教戒的，哦，我好像没有办法完全断除这个九戒，他就跟仁波切这样回报，还那时候仁波切真的是一个活菩萨，真的不是，他就跟他说啊，那没关系，你有时候还一点点的，那没关系了。所以我也常常跟大家讲，所以我就跟随着是仁波切的样子。我说，如果最好的话，你是完全不要喝酒，可是喝一点点也没关系，可是不要让自己醉了。如果让自己喝醉的话呢，那就是问你说，就好像会变成像疯子一样了。他有时候也会浪费钱，也会伤害身体，那只是让自己更痛苦吗？所以你知道吗？所以总之有可能可以享受那个味道一点点了，可以去喝一滴滴的酒那样子，最好是这样子，最好是你们可以去闻一闻那个味道就可以了，那是最好的，闻一闻那个味道没关系。哦，就是这样子哦。所以呢，你们如果想要。如果可以受五戒的，那就变成是所谓的圆满优婆塞优婆夷，或者如果是说受四条、受三条、受两条、受一条也都可以，就是受一条戒、受两条戒、三条、四条、五条都可以。很抽象，就想自己想受多少受多少戒，受五条、四条、三条、两条、一条，都看自己。如果可以守五条戒，就变成圆满的优婆塞优婆夷。还就是我们现在要传戒，还大家可以这样子。如果想要受五戒的，请观想这个我后面的佛像，请观想为本师释迦世尊，和对他三拜。如果想受五戒的人，请对这个佛像三拜。在家居士。如果没有地方三拜的话，你们就比个就是三问讯就可以了，不一定要三拜，你们就三问讯就可以。在家居士哦，在家居士。和请常贵合掌，半天。还不管守任什么戒，必须要先皈依，一定要有皈依的戒体。所以呢，这个皈依呢，就是我们昨天讲的说，就佛法僧三者是希求解脱者的真正的皈依处。所以通常这样想，还最主要呢，我们真正的皈依处是我们的正皈依，是我们的法宝，这个灭谛，我希望我希求可以得到解脱的果位。还在这边是说，特别是说我希望说，在以今天来讲，我要得到说佛陀的果位，就是得到智慧的法身，就是所谓的暂时的智慧的自性身，或者究竟自性身，这二者我想皈依，和我要得到这个的果位。所以我为了要知道这个果位，我皈依，还不管说我守一二三条四条或五条戒，我要守多少戒呢？同样我要得到这样子的优婆塞或优婆夷戒，所以我现在要皈依。还请跟着念，罗宾公子说：“大德一心念，大家请跟着念，请跟着念，请跟法王念。”和请讲自己的名字，这最后达如圣，从此乃至向二祖尊佛陀，我向你礼敬，离欲尊法，你就和众众尊三宝，我向你礼敬，到乃至乃我想说可以为优婆塞优婆夷上至于我，和达明的即岁佛陀高顶等一丘三叶罗耶输丘。对下当中那么一丘缺了一丘丘错那么一丘跟着了一丘丘大家几次错也拍到跟念读罗宾也顺都说还第三遍的时候呢，那个给念读在这个之后呢，
你们就要观想说 我在心绪当中升起了优婆塞优菩提戒和上师会弹指，当我弹指的时候呢，你们的心绪当中，不管你们想要守多少条，一条两条三条四条或五条，你们心绪当中就已经得到了这个戒体，就你们要这样的观想哦，知道了吗？罗宾公主说，我某某对一点那种的其实出来排毒高天能给球三个了60球对下单之外能给球缺了60球穿能给球跟着了60球大家其实出来排毒给年度罗宾给松度说善恶还你们就后面的那个戒题你就不用跟我戒条你不用跟我这样就是你们有守多少戒你们就是从阿罗汉从、如同阿罗汉怎么样的去守这些戒我把这些戒这个戒条他们如何的守我也会如同这样子去守你们要在心里面这样去有这样子 的定解或者 的承诺说如同这样子和大家就是这样子和请大家坐下请大家坐和这是这边所谓的四眷属四众还有还说好第二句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发起菩提心之后呢我们要努力的去升起纵使没有任意而行努力而升起一种造作的菩提心这里面你们有没有那个菩提心的因果和这个发心仪轨呢我们现在是说愿菩提心愿菩提心发起愿菩提心的愿仪轨如果总结二要来就是说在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的本尊及眷属都具备的要观想和在周遭也有龙树父子无着兄弟等这些一切的祖师大德都在这在我们的对方虚空当中还因为今天当我讲到 的西藏的传承祖师我会讲到有25个西藏传承祖师大德从这些的传承上师还同样的比如说阿底峡尊者阿底峡父子还有那个五沙迦法王还有雪域的父子三尊中科布大师父子三尊从这些不同的教派的这个教子二量都聚的传承上师们都在这边还同样你们因为你们这些汉地的弟子你们汉地的以前所谓的菩萨那种有利益教法的那些的祖师大德传承上师也都在这边还你们越南人也是一样印尼人也是一样韩国人也是一样日本人也一样你们就是你们自己本身 的教法的传承上师也都在对方虚空当中还像这边我们从七支供养我们就不用把它念出来你们在心绪观想说去做七支供养就是意念起佛法生三宝的功德生与义功德之上之之后呢这样说对了这个大慈有这个大悲心我要发起这个愿菩提心和之后我希望说和也发起的菩提心的功德跟意念是想起跟六波罗蜜的殊胜去意念起了之后呢和从内心的深处发心说我向那我去礼敬还不管我的享受身体享受任何的东西我都可以奉献给众生特别是自己的身与意就是我供养了佛子及菩萨诸佛菩萨还特别说我也是为了说一切众生去发心修六波罗蜜很多众生也已经成佛了或正在成佛当中这些也都是仅为了利他者而去努力的
我同样，如果我这样子的话呢，我也愿意把我的身与意供奉奉献给诸佛菩萨及众生。我现在为什么要供养诸佛菩萨呢？是因为我要去承办众生的事业吗？就是说，小乘阿罗汉没有说奉献的自己的身体跟的功德，因为小乘阿罗汉只是为了自己本身得到解脱。他虽然只为了享受解脱，可是他应该没有说他会奉献自己所有的一切的功德享受，这是大圣的不共的。所以这边我们就想说，大圣的佛、大圣的法宝、大圣的圣宝就在这边。当我发起这些发心的菩萨之后，我如果供养给这个菩萨呢，就跟我供养众生或为众生奉献是一样。所以这个供养是最殊胜、最好的供养。和我以这样子的模范，或者这样子的好榜样的菩萨，我要效仿于你去修行。和自己，和第三个字呢是什么？就我把我的身与意所造的一切的恶业，我以前那个这种忽视他者、伤害他者、骂他者一切的错误呢，我从现在去忏悔。和之后是随喜之，第四字随喜之。就是说，不管说佛、菩萨、小圣、声闻、独觉阿罗汉、小圣阿罗汉，有得到四种果位的那种的小圣圣者阿罗汉等这些小圣声闻阿罗汉，还有像这种凡夫的，这些凡夫，不管他有造一个善法的这种有凡夫，我也向他们我随喜他们。这些他们随喜这个，还特别我随喜这些已经见到或者已经有见到以上的这种菩萨，我从内心发起对他们随喜，还有或者请转法轮之，还就是请诸佛菩萨转法轮，还就是因为圣化身常的有顺序是会实现涅槃，所以我们就请长久住持，请大家不要实现涅槃，还之后是。和之后是回向之，就我所造的这一切的善法，我希望说这个善法都可以让帮助所有一切众生，就是我这个不是只是为了今生的财富健康，是希望说这个功德可以让所有一切众生可以得到最究竟的果位，最究竟快乐。和大家先跟着一起念这个中文这个文，我念藏文，和大家跟用着自己的语言念跟我念哦。和大家请半蹲，请大家请半蹲。大家请跟着念。祈愿度脱有情心，诸佛正法与身前，直至圆满菩提前，我与汝等恒归依，具足慈悲与智慧，为利有情我精进，今与佛前诚敬住，发起无上菩提心，乃至有虚空以及众生住，愿无住世间，尽除众生苦。希愿度脱有情心，诸佛正法与身前，直至圆满菩提前，我与汝等恒归依，具足慈悲与智慧，为利有情我精进，今与佛前诚敬住，发起无上菩提心，乃至有虚空以及众生住，愿无住世间，尽除众生苦。还当我们念第三遍的尾端的时候呢，像说我为了一切的众生，我希望可以得到佛陀的果位，要发起这种的承诺。如果是要得到菩萨戒的话呢，之后要得到菩萨戒的话呢，这个的菩提心，我就从此开始，我这个菩提心永远永远不要让他退落，就是所谓的承诺。如果可以受菩提心菩萨戒的人，当然可以这样想。
还如果没有要受菩萨戒的人，只是说哦，我之后要不断的三忍和金刚念，誓愿多多有情心，诸佛正法与僧伽，直至圆满菩提前，我与汝等恒归一，具足慈悲与智慧，为利有情我精进，今与佛前曾静住，发起无上菩提心，乃至有虚空，以及众生住，愿无住世间，尽除众生苦。好，请大家坐下。看，这就是刚刚引记者那样讲说，我们前面四众跟四眷属都承办了，和发起菩提心也承办了，就是说沙弥沙弥尼比丘比丘尼，还在油纸上面还发起这个善行，这样子具备的时候，这些的人呢，和他们我们就可以传灌顶语这样子的弟子，还在我们说必须要得，我们不一定要必须具足这什么是空正见，若是在要修学密法，没有空正见，一定要有说若是没有对中观派的无自信，若是有一种不安的，或者就至少要有一个对说。对唯识派所说的能取二识空，也对这种以暂时说对这个唯识派的能取所取空的去思维也是可以的。有一些印度组织的，当他们在升起次第的时候，跟在圆满次第的刚开始有持那个唯识派的见解，可是到最后的时候。圆满次第的最后的阶段，如果没有对应成派的警闻分别心或警闻名言上所安立没有了解是没办法的，没有办法的。所以到圆满次第的时候，最尾端必须要到说这个我一定要去了说，他是说是警闻名言所安立。总之说这个空正见要用一个唯识派或者中观派的一个空正见的，总之就是唯识派或者中的要对唯识派或者中观派的法无我人无我有一种的见，还在密教的时候好像传音轨好像说 Om Sabha Shambhu Shuddha Hom 就会开始就 Om Sabha Shuddha Hom Om Sabha 的意思是什么？如果没有去了解这个意思的话，就根本完全没意义吗？所以必须要了解说空心是什么。如果是没有，也没有空正见，也没有菩提心的话呢？只是好像跟随着念的密教仪轨而已，而没办法得到所谓的具象的观点。还如果这比没有好吧？这样子啊。可是不能只是说感觉这样子就可以了，要一定要努力的去修学，去努力的。看这之后呢，看我们现在要传了，就说传开始传灌顶了。为了修学这个密法呢，这大家这个意乐呢或动机不是只是为今世的名闻利养衣食衣住行，为了自己的权利，为了财富，但如果这样子如果要得到灌顶的话，这是完全的错误了。我如果只是为了说不要为了在后世堕入三恶道这样子去得受灌顶，那也是错了。仅为自己得到解脱而去受灌顶，这也是错误的见解。那总之要什么样呢？要说我要得到佛陀的果位，要为了一切众生，还说可以得到这一切种子的佛陀的果位呢？要有 得到这种佛陀果位，要这样子，而我要去受灌顶，要有这样子的意乐动机去这样子。还就想你们观想说，上师下对我们这样讲了，这样子去教授我们、教诫我们。
之后呢？按弟子自身为本尊，还讲着观想自身为本尊。这边在讲什么呢？就是自身呢。就是刚刚以上讲到的，不要这要想说，如果我在哪里，这个我是在哪里，先观想一下这样子吧。就是我们昨天讲到说，这个我呢，我是存在的，可是如果去寻找他的，我找不到他吗？我们没办法指出说我就是这个。就像你们，当你们看到我的时候呢，你们就会说达赖喇嘛在前方吗？你们就是大家公认的吗？达赖喇嘛坐在法座上，你们大家公认的吗？这个其实是正确的吗？是量吗？可是在实际上来讲说，达赖喇嘛在哪里的时候呢？是我看到达赖喇嘛的身体，我听到达赖喇嘛的声音，应该是我看他的达赖喇嘛的身体表情，达赖喇嘛的身体应该是想法是这样的。可是你真的去找寻找说达赖喇嘛在哪里的话，你也找不出达赖喇嘛，好像有一点怪怪的嘛。你只看到达赖喇嘛的身体吗？你看到达赖喇嘛的声音吗？还有可能有一些的意义上呢？可是真的来讲，达赖喇嘛在哪里呢？和我们讲说观世音菩萨也是一样这样子吗？观世音菩萨依着无漏的蕴体，只是安立出一个观世音菩萨，而从这个无漏蕴体去寻找的时候，我们都找不出一个观世音菩萨吗？所以这个一切观世音菩萨一切种子也是说他的心绪功德，可是我说这个一切种观世音菩萨的一切种子就是观世音菩萨，这样子讲出来是很困难的。总之我跟他轮回跟涅槃这一切的法呢，就是完全是无自性的，如果去寻找他的话呢是找不到的。不是说如果当我们寻找找不到，不是说他没有，是他是没有自性存在，没有自方存在的。自性存在的意思是什么呢？是从他那一方，从他那一方就存在的。如果从他，如果是那一方存在，当我去寻找他，他就要去找得到。可是因为我们找不到他就是不是自方存在，他是依他而存在，他方的存在，所以他就没有自方的存在。所以我们当我们说当我去寻找我，当我去寻找这个我找不到的那个心态呢，你观想把这样子的心态化现为观世音菩萨。和去要想祈请，去跟着念，大心念念佛的，罗宾逊尼光叔叔，今天念一次念吧，我们准备打车多，直接在那打了做，讲究在那打了做，但是两个都，今天打了就打了做，他把宣传做做，公布当你修读书，公布当你修读书，公布当你修读书。看这之后呢？和我已经说如何升起说对密教有欢喜声，和这我们刚刚就已经解释说，就如果要得到说一切的因跟缘具满的，就是我们刚刚具备得到佛陀的果位，就是我们说这样子，和就是说你要对密教升起的坚定信心，请跟着念。哦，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按照就是受菩萨戒，按照我们就是所谓的正灌顶了。现在还这边讲到说先受菩萨戒，按我们在正灌顶的时候才再穿菩萨戒。按这边是加持，现在说头顶门是 Om， 喉轮是啊，心轮是 Home， 这三个字相关。按当这个瓶，这个瓶水，这个哦，对不起，这个螺当中的水碰到你观想这个水碰到你自己的，就得到加持。这个加持。在这个的意思说，家是说的殊胜的改变，就我们透过这个水的这样子会变会转变，所以这是所谓的加持，殊胜的加持的意思是什么？殊胜的转变，什么殊胜的转变呢？是把我们的不干净的生与意，不净的生与意。
转变改变为佛陀的身与意的功德。所以观想说透过我念这个咒 来加持你们身与意三处。这样，还你们。就不用迟暮了，今天不要迟暮。还还就是要给加持水，还透过喝这个加持水，饮用这个加持，把你们身与意的障碍全部都驱逐掉。还跟着这个咒呢？这个咒的意思是，这一切的法完全都是自性的空，所以呢，是透过这样子的咒，可以把我们一切的障碍、一切的障碍都可以消除掉。为什么？这也是的确是为什么来讲呢？若是障碍本来就是自性存在，它也不会因缘而生，它本身就会自方而存在。本来，因为它是因缘而产生的呢。所以呢，当因这个因跟缘变化的时候呢，这个障碍也可以被去除掉了吗？就由因缘而心是心升起，因缘而灭的话，是为什么呢？这就是法尔如是的歌呢，这就是所谓我们佛教里面讲的法尔如是的道理了。就它本来就是会有这样子的道理，由因缘而产生的，这样子法尔如是的当中，它还会有不同的能力，不同的，就像我们心事当中有所扰乱我们的心事，不扰乱我们的心事等等，有它不共不动功德，不动不动的做的事业，这所谓的法尔如是的道理逻辑，还也有依靠的逻辑，还有造作能力或者造作的逻辑，就是这外在的这个每一个的事物有他自己不共的能力，还有这个所谓依靠或者依他的那种逻辑是什么？就是果必须要依的因，还有所谓的所有的是的，就是和的逻辑，就是说如果因为这样子才会这样，因为这样子，还这边说。如果我说心事为什么是法尔会为名为之呢？因为我们就会说就是法尔如是的，就这样子，就是说为什么会果会生因会生出果呢？我们就是法尔如是的，就是世间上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很多都是法尔如是的那样子。和大家一起观想说，喝饮用这个水，把自己的身与意的障碍都全部去除掉了。看大家要传金刚神，和这个吉祥草不一定要的，和大家进，和我们不用传给大家，就是大家为了你们在那边，还为你们觉得好像纪念品啊，这可以当大家一个当一个纪念品来说，这个有这个吉祥草，给你们吉祥草。看这之后呢，就是要讲法，这边要传法了。大家不一定要有吉祥草，可以大家可以用来吉祥来保留，可以大家不要把它当像让随地而丢哦，不要说好像觉得灌顶结束就把它随地这样，和大家可以把这个带回家，放在自己佛堂当一个纪念品，因为这个吉祥草呢是本身是代表清净的，它是代表清净的物品。这个印度在以前说外道就是会
会 睡在吉祥草原当中，因为它是代表清净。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是代表吉祥或者清净的意思，可是以前印度的习俗就是说吉祥草是代表清净的意思。我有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当我在瑞士的时候穿灌顶的时候呢，穿十人金刚灌顶，有赵子阳，那时候他死掉的时候，他的朋友来接受来受灌顶，还他的那个朋友，他回到中国的时候，他把那个吉祥草借给赵子阳了，还那时候赵子阳很高兴，他把那个吉祥草就放在自己家里面，有这个功能。当赵子阳他快死的时候呢，他跟他的儿女跟他说，有他的事，他说请你跟把我说我快往生了，快死掉，你把这个事情报告给达赖喇嘛。那时候他有我听到他有跟我报告这件事情。这是赵子阳的遗书。还如果没有，还如果大家觉得说，哎，这个没有运气，还或者倒霉的话，大家可以说那时候灌顶根本没有用，我把这个吉祥草丢掉，那也没关系。供养曼达拉，和大家请观想，你们在坛城的东门之外，和这个上师本尊是无二无别的，和请你祈求这个上师跟本尊无二无别，和祈请，请跟着念，感谢其他的对吧的，罗宾给你故事告诉。讲究什么书店吧，我就这么大只的，等自己等你打了这，上个月学堂给那的，给这打了这，他不全部知道的，公布当你学读书，公布当你学读书，公布当你学读书。看之后呢，就刚刚已经讲到这个密圣是要必须要秘密的去修行吗？就是说，观想说这个上师本尊在本尊的时候还没进坛城之前呢，我们要把说我们看还看还不准看或不能看，所以我们要戴上这个眉巾，所以大家不一定要因为把这个用这个眉巾盖眼睛有点不舒服，所以就把这个眉巾放在自己额头上，挂在自己额头上。当观想已经进入坛城之后呢，和我们就要观，那时候就要供养本尊花，和那时候就观想说，我们透过花去供养本尊。和就大家只是说的一面四壁的观世音菩萨在身。顶门是 Om， 喉咙是 R， 是心门是 Home， 还从这个发光的，从圣光，还在上半身是白色，和中间的喉咙是红色，心轮的地方是蓝色，这
这样子的观想，和把我们的所有的生与欲的障碍，透过这个颜色的光芒而去把的这个都把它洗涤掉，或把这个的障碍都去除掉。还有这现在先跟你讲说莲花族的手印，大家请跟着打这个莲花族的手印，还这样子，这样合十，请大家合十。还有这个手指头有微微的开，把它变成像莲花般微微的开，这是莲花手印，这样子，还这个放在大家的心门那边，还跟着一起念这个咒，还这是莲花手印。嗡白玛瓦尼梭哈，好，这样子就可以了。还在之后呢，大家要我们要传菩萨戒，大家要受菩萨戒了。就是跟我们大家讲的一样，如果可以守这个十八根本堕的话呢，就可以守这个菩萨戒。若是没有办法守这个十八根本堕，或者会觉得有一种怀疑的话呢，那些就不用观想说我真的得到菩萨戒，不用这样想，就是我要下半辈子我要当一个好人，升起好心，和我说我要去尽量的学习菩萨的行为，和我要升起一个善心，透过这样子的想法，和这样就可以了。但是呢，但最主要的就是菩萨，我们就说在别解脱戒的话，我主要在防护身语上着，在菩萨戒的时候呢，它主要是防护意的意上，它意上面主要的过失是什么呢？就是说我要断除说这一切的这说我要去伤害他的心，要断除，从此以后我要从生与意伤害他者的心都要去断除了。就是说基督教的徒他也可以这样去想吗？回教的徒也可以这样子去想，印度教犹太族都可以这样去想，就是总之我下半生我从此不要再去伤害他者，我只要希望我可以帮助他者，从此还若是没有办法帮助他者，纵使我不要去伤害他者，就如果有这样子的承诺的话，这是可以的嘛？就是说这不是只是佛教徒吗？这是所有讲到悲心慈心的宗教都有讲到这些事情吗？大家知道了吗？那我们不用做长英文。如果总之你们要受菩萨戒，好，受有要跟着仪轨想要得到灌顶仪轨的人，请半蹲长跪半蹲，就跟刚刚一样的这样的半蹲。就是说以皈依佛法僧三宝之后呢，还有我之前我因为我的我执所犯下的过失，我现在都要忏悔，我执跟我爱执所做的这个过失我全部都忏悔，就是为众生的一切的奉献，还有把这些我去随喜这些帮为众生去做利益事业，跟佛菩萨为利众生，和我现在呢，我也要为了一切的众生而去得到佛陀的果位，还有在这我面前的诸佛菩萨如何发心和去行菩萨行，我也要同样的去发心跟行菩萨行，这个所谓的菩萨行就是所谓的六波罗蜜或六度，就是布施、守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就是说以前像以前的龙树菩萨龙树菩提，他们怎么样去修行菩萨行，我呢也要如此去行，还透过这样子而我去守菩萨戒，还你要说有一种我要去受跟守这个菩萨戒的想法而去受这个菩萨戒，还如果有这样的想法的话，不管说这个仪轨多长都没有差，还大家请跟着念，我今皈依三宝尊，一切罪障各个忏，有情众善尽随喜，大觉菩提亦能持。这是第一遍哦。和第二遍的时候呢，当我说
我已经皈依三宝尊，和到一直到大觉菩提。这个大觉菩提呢，是说意能持，就是我要去得到这个对正等觉的菩提的果位，我要去得到，我要去证得它。我为了所有一切的众生，想说可以带领所有一切的众生可以到佛陀的果位，所以呢，我自己本身也要得到佛陀的果位。所以，因为我要得到佛陀果位呢，我要去受这个菩萨戒。我要去发起菩提心，我要去行菩萨行，用这样的心念去念第二遍。我今皈依三宝尊，一切罪障各个忏，有情众善尽随喜，大觉菩提亦能持。看到第三遍的时候呢，当时说大觉菩提亦能持的时候呢，就是如果想说我要受菩萨戒的这人呢，就是说，就是在上师心绪当中有的菩提心，我自己心绪有菩萨。那以我来讲的话，我每一天每一天都有受菩萨戒。像我今天来讲的话，我已经自身一归了。按那边，因为自身的时候，我就已经在恢复我的菩萨戒体了。他就想说，我透过上师，而我心绪当中也升起了菩萨戒。他如果你们没有这个意愿去受菩萨戒的话呢，就是决定，就是说在前方的诸佛菩萨，我要跟随他的去学习，就有这样的行为。还希望我在未来的近的 不长久的时间，我可以像这个佛菩萨，也可以受这个菩萨戒。还如果想要受戒的话，就发起菩提心，也就我今皈依三宝尊，一切罪障各个忏，有情众善尽随喜，大觉菩提亦能持。请大家坐下，请坐下，请坐。入菩萨行论有讲到说，就是入菩萨行论有讲到说，从此刻，不管是说佛教徒也好，非佛教徒也好，就是从此刻开始呢。就是说我要当一个好善人了，还有就是不断的去帮助的一个善人，还你自己也会比较快乐。总之自己因为这样子会自己本身也会更快乐，大家知道了吗？还不管说自己或自己所认识的人，也就是说应该要做一个好人啊，要教诫他们说要一个好人。还不管说做一个好人的话，自己也会比较快乐，自己身体也会健康。还大家就请这样子。去这样子奉行，还这边说，这是后面讲的说一切愚痴之心这样子，就是我们昨天有讲到说，就是为了说所有一切众生跟我一样，就是想也都是想也有能力去断除的痛苦和得到最究竟的快乐，有这种能力，他有这个如来藏是一模一样的。和我本身为了如虚空般的这一切众生，我要希望可以让他们得到说这断除一切烦恼的佛陀的果位。和当我现在虽然是没有任何的能力，和我要如果引导真正的道路，我也没有能力去引导他们的道路。就像说。如果儿子掉入水，还母女那个妈妈没有能力去救他脱离这个的水当中的话，一样，如果自己没有这个的自信能力的话呢，我们也没有办法去领众生脱离这个痛苦。总之，我现在是为了说一切众生，我希望我可以快速现在得到这佛陀的果位，还请大家观想这样子的心态一分钟。
和这样子的发心，和自己在这个观世音菩萨的内心有一个白色的光圈，就有发光的一个白色光圈在自己的内心当中。和之后我们再去观想，现在再去意念起说一切法是无自性的这样的想法，就是在龙树菩萨的心子圣天菩萨的四百论有讲的说，若是依他若是有缘起，就不会有自性。这个意思是什么呢？若是这个任何的法，自己本身会承办的是依他而才会起的，依他而存在的。所以呢，若是不是依他而自方存在的或自性存在的，所以若是缘起或者是依他而起的话呢，它就不会自性而存在。所以总之说，依他而起，观待他者跟不观待他者是违的吗？是相违的吗？依他跟不依他也是相违的吗？所以这两者是相违的。所以总之是说，若是依他者，则不是自性存在。就是说，就是我这个任何东西的本质都是依他而起的，依他观待于他者，所以他不是自方的存在或者自性的存在。这边的自方或自性呢，就是这个我呢，这种自性存在，就是所谓的我。韩正说，在月真菩萨的注解里面的四百论释里面讲到说，这边所讲的我为，总之这些事物不依他者而存在的这些的东西呢，我们称为说我，就是这种不依他者而起而自方存在的东西，这样子东呢才所谓的我。所以呢，这样子没有这种东西，我们称之为无我。所以四百论讲说，有因依而他起，所以他不会有自性存在。所以呢，后面的偈子的意思就是说，所以因此呢，就是有无我了。所以月真菩萨所讲四百论释里面讲说，这个我无我的我是什么的我，这个我是什么呢？这我们要了解说，这个我这边的意思不是讲说我他的我，这边是讲另外一个我，这个我是所自方的存在或自在的存在，自方的存在，自性的存在，这样说的。所以月真菩萨的四百论释里面讲到说，哦，此方所说的我是为说不依他者而自方存在的，这样子我们称之为我。所以大家请观想这样子这无我见，观想说，当这个我去寻找的时候，我找不到他。和众子说，这个运体这些运体上的法，如果去找的话也找不到他。和去这样子空正去观想，也观想一分钟，请大家观想一分钟。我忘记这个一个词，我刚刚忘记的词是什么？若是依他而起，则没自性存在。因此，这些一切法没有自在，没有自方，所以它就是变成无我了。先请大家观想这样子的见解，一分钟。就这样，还有刚刚那个字，因此，就是因此，这此就是净此嘛。因此，它不是他方的。他说，因此这边跟我们最接近的是什么？是我吗？我本身是跟我们最近的吗？不是东西南北，东西南北。我们讲的时候，就我们要有必须一个中心，我们必须要有一个东西为中心，我们才会说有东西南北吗？
所以我们在，所以在世界上很多很多地方都是称之为自己为中间嘛，很多人说自己的国家是中间，所以你们新加坡人就会说新加坡是世界的中心吗？所以你们印尼人呢，就会觉得说印尼是世界中心，为什么？因为你本身你自己在那边嘛，所以你们是所以说我自己世界中心，就是说就以为说我本身好像是宇宙一切的，是我和我们去看的时候就觉得说，哎，宇宙的中心是什么？就是我。所以这边就是说我就是在此，所以因此就是说一切的这些法，因此。以我为中心的这一切的旁周遭法也都是不是 自由没有自性存在的，所以那些学者都是透过自己的经验，是说种的每一个句每一个词都非常有强而有力的，所以讲就是说这些一切的法升起，这个决定说这一切的法是为无自性的这种决定解起升起来，就是说虽然如果没有证得或者一个很了解，可是有一个决定，就是说一切法就是无自性的，还在这个白色的月轮上面好像有放着一个五谷金刚杵停留在这上面，这个白色的五谷金刚杵在这边在自己胸前当中也发出光芒，和这个 白色月轮跟白色的五谷金刚就是代表着我们的世俗菩提心跟圣意菩提心，还就是说这两个心识是带领我们真的往 佛地的两颗心，就是这两颗心识，还要说从此之后我会从此之后完全不会让它这个、消灭或者就是退转，还要跟着念这个咒 Om Sava Yoga Zeta Ubhadayami Om Sava Yoga Zeta UbhadayamiOm Sava Yoga Zeta Ubhadayami， 还这个我们所生的一切愚邪之心是永远不会退转的，还但我们已经承诺说我永远不会退转，还我们每一天请大家从此之后每一天意念起这个菩提心跟空正见，还如果可以有本尊引起的当然最好，如果没有也没关系，可是这两颗心的世俗菩提心跟圣意菩提心，就如果有大家有时间都可以意念起，是对自己很有帮助，大家知道了吗？和以短句的文章，就是说诸佛正法众众尊，直至菩提我过一，我以所行施等善，威力众生愿成佛，那这样子透过这样子的词就可以意念起了，诸佛正法众众尊，直至菩提我过一，是过一我以所修施等善，威力众生愿成佛，是菩提心。和这个我会两次出来吗？我以所行施等善，跟诸佛正法正等直至菩提我归一的我，跟我以所行施等善，就想就这两个我字呢，就想要说这个我只是名言上有，而没有自性存在。和这就会有一个无我见就会存在。和如果大家如果有每天有机会去想到说这个无我，就想说。因此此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四百论，就是因此所有这个法都不是自性存在，没有自由，按大家有时间就去意念去。我说如果每一天可以去意念的话呢，一定会有帮助自己的。在世俗菩提心呢，会让自己 的很快速让自己比较安宁 比较平静。和以空正见的话，它是从周遭的这样子慢慢的，我自己没有发起菩提心了。如果这样子，人家以为我升起菩提心的话，就会变成发大狂语，和我也没有空正见。可是如果修的话，应该是有办法升起来，我有这种信心说。和你们本身也是说，我之前有一个认识一个藏人，和我们有一个这样的讨论。还他问我说升起次第跟圆满次第 的问题，他很诚实的跟我讲，他说这个圆满次第，这就是说，哎，只有佛陀在的话才有圆满次第吧，现在没有了吧？所以讲说，总之这个菩提心跟空正见跟五道十地这些呢，这只以前只有这样子，还现在没有了。你不要想这样子想，如果可以努力的去修的话，因为我们大家都有如来藏，还也有经典都存在的。龙树菩萨的经典都存着，
一千多几千几千年的 还是有帮助。我如果我们看了之后这样子如人去思维的话，还不断去串习的话，一定可以改变我们自己的想法或者思维，这是非常重要去学习。大家知道了吗？就是这样子，好吧。大家所生的这两颗心，在上师本尊观世音菩萨心绪当中，也同样有这样子和这样子发射出第二个如同的这样子的两颗的这个心思，也传入自己的月轮跟无鬼金刚上之后，还变成坚固了，请这样子观想。按照是说三昧耶，密圣三昧耶，和大家已经来到达拉萨受观地，还有受菩萨戒，和当你们回到自己的家乡，不要说我变菩萨了，还有我是修密圣者，不要这样子跟人家讲哦，大家知道哦，不要这样子，不用说穿一个大 T 恤，说上面写我是菩萨，不用这样做。还特别不用大家跟回家跟大家宣扬说我受灌顶，这边就是所谓的所说把它秘密的不用跟大家去宣扬了。这边说如果对密圣没有好药没有需求的话，就会觉得说你去受一下，你去做邪法或者去做错，所以你就不应该跟这种人讲说我去受密教灌顶啊，或者去。和大家请大家观想已经进入坛城当中了，还在坛城当中呢，有五本尊，和请你们观想说你们去围绕绕他们三匝，还有马拉达，请跟着念苏贝达苏多口苏索口本泽萨多阿迪斯蒂玛马拉达苏贝达苏多口苏索口本泽萨多巴迪斯蒂玛马拉达苏贝达苏多口苏索口本泽萨多巴迪斯蒂玛。按之后是观想说离境，还请金刚合掌放在自己的顶门。金刚 ，Om Namah Deva Om， 还放在喉轮。Om Namah Miho， 放在心轮。Namah Namah Om Soha， 还就观想就是说透过三门去离境，而坛城的诸尊、诸本尊。还为了得到加持，请跟着念七请，在上面给你金阁老井，突厥前部，达拉阿巴泽的说，突厥前部，达拉阿巴泽的说，突厥前部，达拉阿巴泽的说，是观想说，上师的升起的千手千眼的观世音菩萨发出光芒之后，把说十方三世诸佛，有引起说的不断的。的这个大小的千百亿化身的观世音菩萨，还有那个六字大明咒显现出这个文字的相貌，还同样这个意义念念的，还也有说哄字，还有饰字，还有首饰，还有物品，像白莲花等，就是说这些一切的东西生与意的加持，都进入自己，都融入自己的样子。大家请把眉睛放到自己眼上，
他忽然把它拿起来，他看对上方的天空，他把这眉镜拿下来看天空，忽然看一下天空。如果有时候这样，忽然看到，有时候会看到一些奇怪的颜色，有时候白色、绿色这种奇怪的颜色，不会每次都发生啊。有时候会忽然有这样子，好，这样就可以了。好，这样可以了。还这样说，大家又在贪嗔上又让山楂，还跟着念这个咒。嗡本照花朵，海呀格里巴，呼噜呼噜红贝，西本照花朵，海呀格里巴，呼噜呼噜红贝，西本照花朵，海呀格里巴，呼噜呼噜红贝。就这样子，这样可以。还大家像是供养花，还就是七请上师本尊。还应该如果有时间的话，上次本尊应该要在坛城前面这样子祈请，因为我们要时间很紧迫，所以要起来又下去，我膝盖很痛，所以我就坐在法座上跟大家祈请。还请跟着念：三业我主陀揭切，达拉古智宗，卓那偏偏智，美宝功德所受，嗡本扎巴帝，毗阿达吽吽本。还谁要来？还荣木切，请上来吧。荣木切一个，还这个施主，一位施主，一位施主。还请起来去坛城前面。请起来去坛城前面前方，哇，那个坛城那个前方那边，还刚刚我们那个花哦，这个花朵请在合掌当中，合掌再放在自己的手指间，这个花放在自己手指间，还我们要看自己是什么种性，就是说我是什么种性，当我供养本尊的时候，就会决定我的种性。和大家跟着大家的有因缘或有业缘的那个就种性就会掉在那个地方，就是说，就是因为我们有分五蕴，有清净的五蕴，分为五方佛、各方佛。还请先仁波切，先仁波切本人来丢这个花。仁波切第一个人来丢这个花。可以了吗？仁波切已经可以了，是好。和这之后呢，这个新加坡比丘呢，大家请一起观想说，他帮着大家一起丢的话，大家请跟着一起念这个咒。巴蒂扎本扎吽，花掉到哪里？东门，在东方。这个花是在这不动。东方不动佛，东方不动佛的那个地方掉下来，所以你们大家是你透过这个供养这个花，丢这个花，变成是不动佛种性，所以你们大家跟不动佛的你的秘名是什么呢？叫不动金刚，大家就叫不动金刚。那当你们以后你在接受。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我们当大家取的秘名是什么？是不动金刚。请把眉镜拿下来。可以把眉镜拿掉了。他就想说，本尊跟贪嗔，你们完全的是用限量，已经在你们眼前已经显现出来的本尊跟贪嗔了。同样，这个有唐卡贪嗔，你们就像真的看到本尊跟贪嗔这样的观，请观想出来。还你们在东西南北都有各个是五方佛都具备，都在眼前显现出来了。还有这个罐底有分两部分，
有说调伏身与意的时候要得到法身的一种一个观点，可以得到自力法身的观点，和得到说为了得到利他摄身的观点，这可以分为两种不同观点。为了得到法身的这个道地是透过有相道，和这个是透过为了要得到这样子的有相观，我们透过的瓶罐跟水罐。为了得到摄身的这个我们是属对不起，那是无相观，它后面的是有相观。和如果为了要这个有相的道呢，或有相观呢，我们要透过是免观。所以我们刚刚就讲到说令成熟观、解脱观，和这个令解脱观，就我们刚刚前面的，还前面就是说解脱观是我们这边的有相无相，还有后面还有我的所谓的果位观顶。还有我们刚开始先是为了要得到水观顶，大家请就跟着念，我来说请供养曼达拉，为了祈请请跟着请进去的时候呢，修炼者就是说，但有了这些位置，那个多久到了是？那个多久了？那个多久到了是？还大家请观想说，又在门外还看着说，观世音菩萨，他现在要得到正观顶了。我也说，我等到的灌顶本尊，大家已经引起了灌顶本尊，还由灌顶本尊灌顶大家这个水罐。和大家请观想，我已经得到水灌顶了，和把我们的三门的所有一切的障碍跟这个习气种子全部都洗涤掉了。这个请供养曼达拉。还透过殷勤的灌顶本尊，还他透过这样子加持了面，还透过这个面而传大家灌顶，请这样子观想。大家透过这样子，透过这个免灌顶呢，把这个所有身与意的障碍全部断，就消除掉了。还透过这个有相无相，
这些都得到说可以得到承办一切 的色身的能力都具满具备了。对，从这个所引起的这个喷手枪关心当中，他心绪当中有一个智慧本尊，和这个智慧本尊有一个白虹字，和这个周遭呢围绕着 Om Mani Padme Hum 的六字大明咒，和这个咒轮不断的在这个 Hum 字的周遭的轮的流转，和观想说，从本尊的嘴巴，从这个引出这个六字大名六字大名，从什么？和就是从这个他上司的嘴巴出来之后，从自己的嘴巴进入心轮，还在后面这大家耐心跟着念咒 ，Om Namah Shivaya， 不，然后分，就是这个咒进入自己的心轮的时候，第一圈是绕，第二轮是变成不动摇，第三次变坚固。Namo Aya, Dana Samara, Prajana, Arunaya, Tathagataya, Arahate, Samasambuddha, Buddhaya, Namasawa, Tathagatabe, Arahatabe, Samyasam, Buddhabe, Namo Aya, Avalokite, Saraya, Bodhisattva, Mahasattva, Maradadika, Dayata, Adaradara, Dididiri, Duruduru, Edvade, Sarisari, Bazare, Bazare, Kusume,고스모와의이리비드리브아하다에서남아나라자남아아야베라사야베라자나베라나다다가다야아라하데삼보야사부다야남아사다다가다베아라하드베삼야삼부드베남아아라아와로그이데저라야부디사다야마하사다야마라나야니가다야다엄다라다라디리디리두루두루이대회대자리자리바자메바자메구수메구수모와레이리비리쓰리소아라에서남아라나자야남아아야겨르사야나베로자나브리자와야따따가다야아라하야대삼야삼부대베남아아라아와로야리차라야부디사다야마하사다야마라바라니가다야다엄다라다라디리디리두루두루이대회대자리자리바즈메바즈메구스메구스메와레이리비리쓰리소아아완소야옴마니베미홈옴마니베미홈옴마니베미홈有三遍了吗？念三遍了吗？好，这边的就可以了。随许灌顶，这个所谓的随许，这个随许的意思是什么呢？从此呢，你自己本身也要那个善心人、好人，和主要的去教诫他人、帮助他者。Thank you.
汉字以上呢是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的灌顶呢已经圆满的传完了。他主要的所学处呢是什么？是要好好的。其实如果有受菩萨戒的那些人呢，就是好好去把这个十八根本四十六个支分戒去好好去了解去守这些戒。同样若是没有去受菩萨戒这些人呢，其实就后半生请大家好好的去当一个好人，一个善心的人。他每一天每一天有机会的，就像我们昨天刚刚讲的，就是把这个空正见跟菩提心这样每一天每一天都念的诸佛正法众众尊，他就这样子。如果比较广的话那当然最好，如果没有时间诸佛正法众众尊就可以了。就是每一天每一天去意念起空正见跟菩提心，和同时呢念一串念珠的六字大明咒的话，大家如果有时间的话念一千遍，如果没有时间的话念一串的六字大明咒。和以上呢就是我们传完灌顶了，所以我们完全的圆满了，圆满的结束了。所以我本身也非常的高兴在今天我们有办法来回馈大家，大家有这个机会来学到有一些有对佛法有一些新的了解。所以呢最主要现在是实际的去修行去实践这些业果因果这些因果业果的意思就是所谓的行动，所以我们必须要去赋予行动去实际的不断去实际的去行动，这样子才会有这才等到真正的结果，好的结果才会出现。如果只是用嘴耍嘴皮子，没有什么的成果，不会有什么的帮助的。所以谢谢你们大家，希望你们再见，下午再见吧，下午再跟大家再见。这是命运没得到，这是人生你的眼巴的，三个心都没得破坏，这困难大心拉就罢休。一道阿弥陀佛，你阿达阿弥。一个人念，当然是大声大声的，当然是。昨天讲的是，下一周就是，下一周就是，下一周的时间就是说，密教这个密，金刚密教圣是什么意思？有这个四个字吗？金刚密教。这个时候，这个密的意思是什么呢？它不是公开的。在佛陀讲密教的时候不是公开的讲，和在修行的时候呢也不是公开的去修行，要在秘密的隐秘的去修行。就像比如说我们智他焕这个教授呢也是在修行里面有讲说，像在入菩萨学门有讲说只有立根的菩萨立根者才可能去修智他焕，和对一般的人来讲是很困难，所以呢智他焕这个教授也要秘密的去修。还特别来讲的话，还特别把自身称为本尊，还用这样子的，而是得到这样子的禅定，让我们的心绪要到某一个蛮高的一个程度，内心要到某高的程度才有办法得到。所以这就所谓的要隐秘的去修，秘密的去修，所以就是密。这所谓的圣密圣呢，是这个圣是什么意思呢？是讲说是咒的意思。叫 mantra， mana 是意 ，cha 是救护，所以是救护或救护自己的意识这样的意思。所以他的这个咒是什么？是从一般来讲是说从痛苦救脱，可是这边的咒密圣咒是什么意思？说是从凡夫地从内心去得到救护。为什么来讲呢？那以密圣来讲，那以一般来的就是下部派的。密圣他只是说，他就说我们有用对方的虚空而生本尊，我们只在讲这样子，就像四部行部在对方的虚空而生起一个本尊。可是呢，在四部的密续当中，都有讲到说如何把自身身为本尊的，和把透过自身身为本尊当中，和把这个凡夫的心事，断除掉而生起本尊佛曼。
和透过身为这个佛曼之后，把我们从这个凡夫的心事而救护，就是所谓的密圣的意思，或咒，所以这边密圣和金刚呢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呢，这个的本尊的所显现，或我们自身为本身的显现，这个显现为本尊的这个意思呢，我们本身不是我这样子的血，不是我这个血肉之躯游落的运体变成本尊，不是这个意思。那到底是什么意思呢？是把我们的心绪当作空正见化现为本尊。他这个意思是什么呢？首先要先修空心，修人无我跟法无我二者，还当就是所以必须要有一个巨量的弟子。所以如果是巨量的弟子的话，要已经有先证空性，还有菩提心这样子的先。好，今天我们要用什么语言来念诵呢？今天是念诵是谁？是什么？那我们要用什么语言来念心经？哦，印尼文是吗？啊！你们看起来像欧洲人啊。哦，你是瑞典人是？好久不见，荷兰人。Sutrasari, Arya Bhagawati Sutrasari, kesempurnaan kebijaksanaan, sujud kepada para Buddha dan Bodhisattva. Demikianlah yang telah saya dengar pada suatu waktu. Pada waktu itu, Hyang Buddha sedang berada di Raja Griha di puncak bukit Gridakuta bersama dengan serombongan biksu dan Bodhisattva. Saat itu, Hyang Buddha sedang terserap dalam meditasi ajaran yang disebut kesadaran yang mendalam. Pada saat yang sama, Arya Bodhisattva Mahasattva Avalokiteshvara mengamati secara seksama praktek kesempurnaan kebijaksanaan prasna paramita yang mendalam. Mengamati secara sempurna bahwa panca tanda, kelima bagian dari diri seseorang tidak mempunyai sifat keberadaan yang hakiki. Kemudian, melalui pengaruh kekuatan Hyang Buddha, Biksu Muda Sariputra berpaling dan bertanya kepada Arya Bodhisattva Mahasattva Avalokiteshvara. Jika seorang putra atau putri keluarga agung ingin mengikuti praktek prasna paramita yang mendalam, apa yang seharusnya mereka lakukan? Inilah kemudian pan yang diberikan oleh Arya Bodhisattva Mahasattva Avalokiteshvara kepada Biksu Muda Sariputra. Inilah Sariputra, apa yang harus direnungkan oleh seorang putra atau putri keluarga agung jika mereka berkehendak mengikuti praktek prasna paramita yang mendalam. Pertama, lihatlah bahwa panca kanda, kelima bagian dari diri seseorang, tidak mempunyai sifat keberadaan yang hakiki. Wujudmu adalah sunyata, sunyata adalah wujudmu. Sunyata itu tidak lain dari wujudmu, dan wujudmu tidak lain dari sunyata. Demikian pula dengan rasa, kecerdasan, emosi, dan kegiatan mental yang lain, dan berbagai kesadaran, semuanya sunya. Dengan demikian dapat dikatakan Sariputra, semua keberadaan itu sunya, tanpa ciri-ciri, tanpa mula, tanpa akhir, tidak pernah bernoda, tidak pernah menjadi bersih, tidak berkurang, tidak bertambah. Dengan demikian dapat dikatakan Sariputra, dalam sunyata tiada wujud, tiada rasa,
tiada kecerdasan, tiada emosi dan kegiatan mental yang lain, tiada berbagai kesadaran, tiada mata, tiada telinga, tiada hidung, tiada lidah, tiada badan, tiada pikir, tiada yang dilihat, tiada yang didengar, tiada yang dibau, tiada yang dirasakan, tiada yang disentuh dan tiada yang dipikir. Tiada indera penglihatan, tiada kesadaran indera penglihatan, dan semua ini benar seluruhnya, termasuk unsur pikir dan kesadaran unsur pikiran. Tiada kesalah pengertian mengenai duniamu, tiada berakhirnya kesalah pengertian ini, dan semua ini benar seluruhnya, termasuk proses penuaanmu dan kematianmu, juga diberhentikannya proses penuaanmu dan kematianmu. Tiada duka, tiada sebab duka, tiada berakhirnya duka, tiada jalan untuk mengakhiri duka, tiada kebijaksanaan, tiada yang dicapai, dan tiada yang tidak dicapai. Maka Sariputra, karena tiada yang harus dicapai, para bodhisattva dapat melaksanakan praktek prasna paramita dan tinggal terserap dalam prasna paramita ini, sehingga kesadaran mereka bebas dari halangan atau gangguan apapun, dan ini membuat mereka bebas dari segala ketakutan. Dengan mengatasi semua kesalah pengertian yang ada, mereka mencapai tingkat akhir bebas dari duka, nirwana. Semua Buddha masa lampau, sekarang, dan masa yang akan datang juga mengikuti dan mengandalkan prasna paramita ini, sehingga mereka dihantarkan menuju pencerahan sempurna, mencapai tingkat yang tak terbandingkan, pencerahan agung yang lengkap dan sempurna. Maka begitulah kata-kata suci dari prasna paramita, kata-kata suci dari pengetahuan yang agung, kata-kata suci yang tiada taranya, kata-kata suci yang tak terbandingkan, kata-kata suci yang secara tuntas mengakhiri semua duka, kata-kata suci yang harus dimengerti sebagai kebenaran sejati yang tidak mungkin palsu, kata-kata suci prasna paramita yang dituturkan untukmu. Tayata gate gate para gate para samgate bodhisattva. Terima kasih, 你们. Thank you. 谢谢, 谢谢. Oh, 小心. Some of you may know, 有可能有某些人已经知道 透过阿底加尊者 我们西藏佛教 是 我们西藏佛教跟印 跟印尼有某些关系的 跟印尼佛教有关系的 从 从悠久的历史来看的话 我们是有关系的 阿底加尊者呢 当他还没有 还没来到西藏 西藏之前 他 他有在印尼待过一段时间，和他在印尼那边得到某些的教授，和特别是有关菩提心的教授，透过金州大师那边而得到有关菩提心的教授。
所以呢，有可能阿底峡尊者本身是从邦嘎那个地方，对吧？所以他的本母语呢，应该是，我相信是邦嘎。所以我相信他在印尼待了一段时间，他有可能他也了解印尼话吧，这应该就是这样子吧。所以呢，所以谢谢你们用印尼文念清经。好，我们现在呢，我们今天呢，我本来就要讲有关密法的事情了。那当然，我是用藏语讲。和密圣佛教呢，是什么样的一件事呢？一件条件。和那在修空性之下呢，和证得空性的这个智慧或心事呢，或修学空性的这个心，和透过把凡夫的心事收摄起来，和在意识不断的意念及空念意念空性，和在那时候把凡夫的心事收摄起，和把我们刚证的空性的那个心事呢，在观想当中把这种种子智还有武器手势和伸出这等等的这些佛智本尊，和之后呢，再把这个所谓的这个本尊为着我们所观的境放在我所观，和在这上面也在他本身上面观空性，在这上面呢，还在那时候在修行，有透过修行者的依乐他的发心的差别，有个还在本尊上面，在专心一致的修行空性，还那时候有可能把因为在关注的空性当中，有可能对那个本尊会等这样，可是在菩提次第广论有说正的苗上的空性会显出苗，有这样说，可是这是有另外一种说，有总是有很多不同的解释方法。所以说不断修空性之后呢，有对空性，或对空性的不断的那二种显现，越小越小越小，还就会就对显现不出本尊。还在这边讲的说是透过意大的时候，因为大巨大意义的时候，把要为了显现出这个佛本尊的相。所以不知道说是要说是努力吗，还是说总之要努力把本尊的相显现出来。还那时候还特别看到说透过观想的书显现说本尊及他的本尊的瑜伽，那些本尊的轮，那些还在同一时分析本尊跟本尊的空性的轮，所以变成空跟方便二者都具备。所以呢，以空正见为身，和以这空正见现就为本尊，所以它是变成是广大心。所以我们所谓的金刚本扎这个字呢，在讲说身广二不都具备，所以这个我们所谓的 mantra 咒的话呢，是把我们的空正见显现为本尊，和把这空正见显为本尊之后，和当我们已经明显的显现出本尊之后呢，和这个我呢，在我们的心绪当中所显现出我，所和在那时候，我们透过我们这个运体所安立出的我，我们可以把它安立或者显现为本尊，所以那时候就升起。